讲到这边，我顺便来讲一下，帮我准备一下黑板。我们等一下要练一个，等一下我们来练一个。以前我们练过那个打虾驴嘛，打虾驴的，看今天能不能练第一阶跟第二阶啊。那这个东西在练什么？这东西在练什么？这个东西是我师傅他们小孩子的时候啊，就在当游戏。当游戏在玩，好，谢谢，你们往前来。这个东西啊，说起来很简单，可是探究起来非常复杂。我们讲，现在比方讲。身心灵，好，这个是属地的，这个是属天的，这就气之着重者，下凝为地，凝为身嘛。身是由物质的东西凝结而成的。灵是属于天的啊，所以我们人呢，我们人的结合是这两个的结合，地上的物质存在跟灵的部分。这个部分不管你是讲是天还是上帝还是神还是什么，就道家讲先天一气，就是胎儿到多大的时候先天一气它入胎了，就是这个灵入到这个身里去了，这时候就合一了，这个人就有身啊，有身有灵了。在圣经上讲是什么？他做成了人以后啊，上帝吹了一口气，这个人就起来了，那口气就是这个，也就是道家讲的先天一气。所以很多早期的宗教原始的都有这个观念。好，那这两个东西啊，人死了以后身是归地嘛，灵上天嘛。那这两个东西啊，它根本是两个不相合的东西，一个是重的往下，一个是轻的一直要往上，一个是有形的，一个是无形的，在这个身体里面。怎么办？什么东西把他们这两个东西拉住呢？靠心啊，这个时候是靠心。那心是什么？心是什么？现在也是一样嘛，因为心的内涵太多啊，心的解释也很多。我们暂时先把它简单的把它当做什么？把它看作是什么？专注力，也就是说，比方我们讲，你对这个东西用心不用心，意思是什么？意思是你的专注力有没有在这个事情上面？谈恋爱的人说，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我的专注力只在你身上，完全不在其他人身上，啊。说这个人失心疯是什么？就是精神错乱，专注力完全涣散掉了，所以灵跑了。那个叫做失心疯。很多比方讲你嗑药了，专注力没有了，人就专注力涣散了，心就涣散了，人也是昏了，就是那个人已经我们讲只是一个类似行尸走肉这样子的了。所以我们在练的时候啊，虽然是身心灵啊，我们要它在一起啊，是要用它。那它要跟谁在一起呢？啊？我们啊，它要跟谁在一起？身跟灵，我们要它合起来，它要跟谁在
在一起？啊？跟身嘛。所以叫身心合一嘛。身心合一，灵就在了。所以当我们的精神涣散，当我们的注意力涣散掉的时候，你看这个人就没有了灵气了，这个人就没有精神力了啊。所以这个也是神嘛啊。所以心要在哪里？心要在我们的身上。所以所有的宗教都跟我们讲，心不外放，心不外放，心回来，你不要到处在外面去求，心往外跑了，散掉了，灵跟身啊，身跟灵分了，也散了，啊，所以所有的，你看所有的，我前讲过嘛，很多科学家或者大文学家或什么，当他们的专注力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他们就会有灵感产生，是不是这样子？修行人，比方讲禅宗的修行，啊，给你一个专注，给你一个没有答案的、没有标准答案的题目，让你一直去参。参是什么？让你的心在这边。然后虽然突然告诉你这个没有破掉，你就看到这个了。啊，所以所有的秘密啊，都在这边。所有的练修行在练的是什么？这个，我或者讲这个，因为专注力是人很困难达到的。像比方讲，现在科学晓得嘛，我们的专注力，一般人不会超过三分钟吧？啊，三分钟还是更短。你们自己可以试试看嘛。啊，你专注在一个上，突然之间跑了，又有一个念进来了。所以很多的修行就是一辈子在练这个，你的专注力能有多强。所以有人说什么，有人说你的时间花在哪里，你的成就就在哪里嘛，是不是这样子？这个说的还不够精确，应该说你的专注力在哪里，你的成就就在哪里。一般的人专注力太过分散了，几乎没有，对任何一个事情没有一个三分钟的专注力，更不要讲三十分钟了。所以有很多事情，你去练那个专注力，比方讲书法，去练那个专注力。比方讲画画、写生，画画我很怕，因为太累了。你真的去观察，真的那个专注力进去画画里面，太累了，非常累。写作，你真的是在写一篇创意的小说。那个专注力要非常强，啊，非常强，啊，也很累，所以所有的都在这边，包括练武，虽然是在练身，可是呢，你的心如果不进来的时候，你就只是在健身房，所以那个健身房在跑步机前面放个电视在那边看，这个身跟心完全分开的。他在做什么？他不知道。所以我说，我们的动作那些是被动式的动作，你常常心不在。所以我们练武要练成主动式的。我在做什么？是由我自己形成那个结果的，而我知道每一个过程，这种的练习，心跟身就在一起了。心跟身在一起的时候，你不要去管灵，因为灵本来就是他来找你的啊。灵当初他来找我们啊，只是我们散乱了，让他没有办法停住啊。
所以当我们的身跟心在一起的时候，灵就在了。这是所有的你练武，你修行，你练气功，你从事所有的创作什么东西通通一样是这个所以我们的生病有很多是身体上的病嘛，有一些是什么，有一些是心灵的病，是什么，这个分开了，很多是这个分开了所以很多精神比较，现在是叫什么，我们不能讲精神病是什么忘记了，知觉失调，现在讲知觉失调，那些人大部分都没有办法专注，都没有办法专注所以要从引导他们能够专注来。失意的人，或者很多，比方讲当一辈子公务员，什么退休了，忽然间生病了，为什么？因为以前上班20年、30年，他每天上班虽然做一样的事情，可是他的心有一个工作在专注着，他每天有一个目标在专注着。退休以后那个东西没有了，心不知道要往哪放了，心不知道要 往哪放了，这个时候就乱了。所以我们要非常注意这个。所以不管你在做任何一个简单的动作，或者你在平常要突然警觉一下，马上把心收回来把心收回来，一个最简单的一个感觉是什么，就是你感觉到你自己身体的存在那有一些是修行把心往外，心放到身外去心放到身外去，那不是这个的，达不到这个的效果所以你要马上回来，感觉到你自己身体存在。什么叫感觉到身体的存在？你就感觉到你的头在哪里，手在哪里，腿在哪里，你的身体哪一个某，你的身体的每一个部分，它跟环境、跟空气、跟什么、跟压力、跟什么的感觉你听一个东西，你就仔细的听，心要在的听，那个心就回来了你看一个东西，心在的时候看小和尚念经有口无心嘛，那就是他只有身的动作，他没有心，没有在所以这个是重点。那这个东西呢，我们从打瞎驴啊，从小练的。他们在村子里面，我师父他们在村子里面，就这个游戏啊，小孩子不管你多大多小，你只要会跑了，像这样子大小，都大家在一起就这样子玩。那打下驴分成好几个阶段，他在练什么？就在练这个所以我们在练拳的时候，跟我们真正你在修行的时候，只要讲身心就好了，不要讲灵。只要讲身心就好了这些讲心猿意马，把他心抓回来拴起来就好了，只要做到这个所以等一下我们来试试看好，来。